你安尼一来找我，会去人发现你洪主的身份呢？发现就发现啦，我主人唔惊啦。我发现啦。哈哈哈！哈哈！嗯，啊，恁这几个少年呢，恁真敖吼，啊，搁会串通来骗我这个花箱，骗甲戆戆西哦。啊，原来。 你就是主演哦，吼，足成的吼，足成的，足成。哼，我以后叫我唱猪啊，我也不知道要唱在倒。仓库，还无用的，仓库出出入入的人这么多。 不过除了村口以外，我连开的所在都无，我也知影要创在倒。主人啊，主人，答应人啊简单啦，要做起来就较吃力啦。喂，嘿，现实做，爱讲一点，实实点实点啥？那你管了？这黑鼠足奇怪的，这么爱鬼鬼祟祟，你敢知影哦？那人惊人是会惊死人的。哦。 本来你才无到，嘿嘿，啊顶边你厨房的时阵吼，你甲我吓惊，啊怎换回想我甲你吓惊倒转来，还算公平。嘿嘿嘿，你想清楚哦，是你新妇即出的呢。回想我？对啊，第一遍你厨房，哦，迄遍无算，那个无熟悉。什么熟悉无熟悉？非得你着鬼鬼祟祟，还要惊一个？嗯，唔对。 是你先鬼鬼祟祟，爱管住吼出大房，啊回想我吼这个鬼鬼祟祟出现，讲起来嘛是你先呢。啊好啦，我先咯，我先嘛，我无想要甲你打水果啦，啊你也收用吼，麻烦你家己找一个所在去纳凉，啊莫来烦我好不？啊，我回想哪有用啊，我往那足无用嘞，我无用咧找人。你找谁？你要主任无？你要伊哦。 啊，主任提条歌，伊太久吼无人捌伊啦。唔对唔对，回想我要找的唔是迄个，我要找的吼是这个。这人像，哦，原来世间上，佫佫有遮侪主任。哦，这人看一口推推，我唔捌。嗯，唔捌咯。嗯，你奇怪啊咧，啊，回想我吼，安尼四界去找人哦，问人，阮无人捌这人咧。啊，上不要紧啦。 回想我哦，搁四界找看卖，哦，你无用哦。好，孙杨，无送哦，无送嘿。对吼，上危险的所在就是上安全的所在。我乃无想着讲吼，甲后天避患，藏个太白关的赌房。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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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人。好对。哎，我想想起来呢，你想啥？伊遐可能住迄个咱渭南边境吼二十里迄个桃花村。桃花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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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桃花村。嗯，爱听多久啊？飞地足久足久啊啦嘿。嗯。哦，足久足久啊。足久足久诶嘿。哦，啊，那恁我去要找啥物人啊？你找迄个阿土金嘛？桃花村的阿土金嘛？对对对。哎呀，无伫诶吼，你找因翁叫阿土伯啊。哦，阿土伯啊。嘿嘿。桃花村的阿土金嘛，甲阿土伯。嘿嘿嘿。啊，你回去我知影，我再来找伊啦。感谢哈。别别别啦，孙娇。到底是要藏在倒位嘞？赵康，嘿嘿，对，这袂歹，袂歹。哎，唔对嘞，藏在赵康是无人发现着，啊，不过无倒去用小鱼安怎？哎，文英，哎，这边藏在倒嘞。哎，对，藏在这上好，袂去用发现着，啊，也袂去用小鱼。只不过吼，大家拢来这破查，为什么？
啊，因为查应完就叫我发现着啊。我拿来我一个感觉解起都好啊。哎，对哦，好主意呢。哟，什么声音啊？根本就是佛祖来搞指示啊！做你困了八年呢，这种急速佛祖给你指示哦。啊？你哪吃早就回来了？我哪会唔回来啊？什么城外向南那二十里桃花村啊吼？哎，阿土子嘛，阿土伯啊吼！你想回想我，真系敢当会骗你啊？真正啦，阿土伯啊，真正我识晒啦，真正啦。哎，嗯，哎，我哪里？哎，听下这，哎，喂，你这个黑心哦，你哎，嗯，你做差啦啊？嗯，兄弟啦，哎，什么我做菜，你唔知哪会乌白讲啦？你捌啥？哦，我回想我唔捌咯，我看哦是你唔捌啦。嗯，啊，迄本册安尼摕咧吼，四界爬爬走。嗯，我唔捌，啊无你是捌咯。好，那咧吼，我讲两句，互你鼻芳一下啊。你即马手来这本啊《后天秘法》，内面有黑白丁。五角奇门啊，甲玉初机这三种机关的破解方法，听起来伊个小可知影哦。哎，黑熊啊，恁老嘞？恁老就是，你叫黑熊我讲，我就讲哦。我唔做无技术，我看阿白讲。嗯，阿白插你啊，我要找人啦。哎，不，小弟，哎，啊，这拄好，你也要找人，你是要找啥？你什么急事？啥都没跟你讲。哼！哎不，我哎，你这。看来这个阿德水果的始祖，甲朱飘甲真熟哦。董座，这届你去林家，这样讲是大好的机会，你一定要好好把握。玉帝，多谢你，这我知影。徒弟，哎，阿弟，凤兄，哎，你哪里来？我是，哎，徒弟，你要倒啊？小弟有这个代志，要找几工嘛？那边哪会用的啦？我多有代志吼，要找倒三工呢。是啥物代志？是安尼啦，我两个朋友吼，即马失踪啊，我怀疑吼，因可能去往关的太平馆，所以我希望你派兵去搜查。凤兄，这边哪会用啦？你为着你朋友，就要我派兵？嘿。你还讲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朋友都不是人哦，还两条命呢。我不是这個意思啦。阿伯，你什么意思？洪兄，说不定这段代表，你为着你的朋友，两条鬼的报告，那恁是要怎完成赴洪教的你的任务呢？啊，不管啦，你的大道理我唔捌啦，我感觉你命上重要啦。啊，若无哦，无你也行我。洪兄。咱讲好一明一暗啊！你安尼直来找我，会叫人发现你洪主的身份呢？发现就发现啦，我自然唔惊啦。我发现啦！哈哈哈！那边师傅，啊，恁这几个少年呢，恁真敖吼，啊，搁会串通来骗我这个和尚，骗到戆戆西哦。啊，原来。你就是朱燕哦，吼，足成的吼，足成的，足成。哼，高元帅，洪兄，这位就是洪府娘娘专门派来要找你的护国大法师啊。哈？伊这班人哪有参照什么护国大法师？对，高元帅我吼是无成什么护国大法师啦，哎。啊！不过你这班的吼，嘛无像是皇子啦。我，哼，俗话讲得好，人不可貌相啊。亲像有个人吼，我来生做吼，忠厚又个老实，嗯，结果嘞，鬼个多端。高明师傅，你莫误会啦。其实我唔是有意要隐瞒我方向下落。这是因为我跟洪兄之前都已经有了约定了。哎，稍等嘞，嗯，大洪祖，冲啥？这边不是你叫你。大洪祖，我唔管哦，你有啥物约定，你回想我吼，
拢无兴趣要知啦。啊，花生我敢知影吼，我碰到这大卡婆意志要找资源，即马人家给我找着啊吼，花生我就要回来应天服子。哎呀，风扬的顶惊声，一直顶天的代志都会败露。我即马要寻找应对的办法，这是安怎的？啊，主任啊，来来，咱来转啊吼，行。没意义啊！哦，我阁唔知啊，恁恁兄弟遮好啊，吼。我唔管吼，你是啥物户国大法师啦，我还讲哦，即马外爷吼，需要人斗三工呢，我哪有可能吼，歹插伊，当下伊就惊啥？搁再讲啦，你看我盐水无收着啦，啊朋友无找着啦，啊即马啥物代志拢无做着，啊我即马转来要足闹亏的。是啊，这是我有方派我方兄的头一件任务，如果头一件任务都无得完成，安尼敢毋是？花生，我一向哦，要上爱以人为先啦，啊！您拄仔讲的代志啊，花生我会当答应。啊，不过，你嘛要答应花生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嘿，这条件就是啊，那花生我爱护就保护主人的安全，所以你太少这段时间啦，主人啊就交花生我来看顾，而且。你爱甲花生我带做伙，我甲你带做伙。凤姐，高明师傅敢若有理啦，但出面在外有人讲伊是好事啊。我看你也是赶紧答应高明师傅的要求啊。我即马拄好无所在住，搁再讲上危险的所在就是上安全的所在。伊太袂惯的灶卡，有食有住，搁有人做靠山，又搁会当唱珠，绝对无问题。哎，黑兄啊，你讲你负责我安全哦？无唔对，你啊你啊一挂吼无必要的麻烦。花生我吼一定负责保你安全。好，我甲你当个太别馆。好。大弟，所在太别馆迄代志，洪爷你放心啦，我伫个适当时机出面的啦。哦，好，万事拜托吼。主任，这个戆小子根本就唔知这支票，无迄个心要甲伊斗三工。看这个办事哦，为甚我要甲带转去应天，真正是需要佛祖甲我加持。